很高兴我们有这个机会哦，来一起分享 Office 2010整合应用。就是在 Office 2010这个版本底下呢，我们会希望说，我们把 Office 里面经常使用的软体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 如何整合在一起来去使用。那这个主要目的是为了提升我们的工作效率，还有。我觉得我看了很多同学的提问，他主要会希望是在把工作效率提升的部分的一个层次。那我就会先思考一下怎么使用。大家都会使用 Word， 都会使用 Excel， 都会使用 PowerPoint， 可是你的用法会不会就是属于那种例如说土法炼钢的方式？那有没有可以方便快速完成的一个做法？我会希望把这些做法哦整理在我的讲义里面。我们呢，我会希望说把这两天的课程哦是定位在告诉你如何有效率的使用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。那当然更重要的是，如果我们今天来源资料改变，目的资料希望跟着改变，还有很多人都会使用复制贴上。事实上，真的有很多地方我们不是用复制贴上来去做这件事。至少我们要学会，例如说传送啊、选择性贴上啊等等这些不一样的方法，而不是一切都是使用复制贴上。这都是希望跟你们来去做分享。我是今天的授课讲师，我姓孙，在哪里的在，太阳的阳，这是我的电子邮件，欢迎大家，如果日后有问题的话，可以写信来提问。这是我的电子邮件嘛，而且我有提供我的 Line ID，我的 Line ID 是 teacher.sun，teacher.sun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说您今天你想要跟我，例如说透过视讯或者是打电话，我想这是一个还蛮容易的广告。好，那就麻烦各位，如果有空的时候也可以加我 LINE。那我在这个地方其实我有成立脸书的粉丝团，然后还有 YouTube 频道，这里面呢有我放了就是这4、5年来的教学的影片我都放在这个地方，主要的内容也就是我的专长的部分，还是南瓜在电脑的授课范围，例如说，办公室应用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，还有像例如说美工设计，像 Photoshop、Photo Impact、Photo Cap，还有像 Illustrator 这向量绘图，甚至包含专案管理，还有 CRM。甚至还有一些 ERP 的概念，当然还有一些像程式设计、办公室自动化，还有我最近一直在推的大数据分析。好，大概这2年我一直都在推大数据分析，希望能够提升我们就是公务应用的层级，是提升到自动分析这个层次。好。那当然，我个人的电脑专业证照大概举凡就是微软公司的，还有Adobe 公司的一些像程式设计 Java、SCJP 的国际认证，好，全部大概都有30多张。我目前是在国立阳明大学继续攻读我的博士学位，因为我会希望说，只要我学的越多，然后我就可以把更多的知识跟大家来去做分享，所以我在民国100年我就跑去国立阳明大学继续攻读我的学位。那当然欢迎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我们于课后再互相来去做一些讨论。